内室弯道，伴您进入与神相交的美好安息。在痛苦中经历神的慈爱。当我们陷入痛苦与困境时，是不是忘记了神的慈爱和恩典？今天一同来思考诗篇30篇5节，他的怒气不过是转眼之间，他的恩典乃是一生之久。一宿虽然有哭泣，早晨便必欢呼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当生活中的痛苦、挫折和不幸临到时，你心里是否曾有过这样的疑问？神为什么允许这些发生在我身上？是不是他不再爱我？他的确有时会通过痛苦来管教我们，甚至在偏行己路时，他会用怒气来提醒。但我们要知道，神的怒气不过是转眼之间，他的心意永远是慈爱的。他发怒，只是为了引导我们悔改，回归到他面前。而当我们转向神，悔悟自己的过错，他便停止责备，伸出慈爱的手，安慰抚平我们内心的创伤。然而，我们往往只是在痛苦中看见了神的责备，却忽略了他永恒的恩典。神的恩典伴随一生，从出母胎那一刻起，直到我们回归天家。在痛苦中，如何经历神的慈爱呢？我们需要认识到，生活中的苦难是短暂的，就像经文中提到的，一宿虽然有哭泣，早晨便必欢呼。那个早晨将不再有悲哀、哭泣和痛苦，这是神为我们预备的永恒喜乐的应许。在痛苦中仰望神的应许，相信他的恩典足够我们一生的需要。在祷告中更加亲近神，愿意将自己的软弱与恐惧带到他的面前。在祷告中坦诚地向神倾诉一切，同时也要学习感恩。即使在困难中，我们也要数算神的恩典，铭记他过去的恩待。这样的祷告不仅能帮助我们渡过难关，更能与神的关系更加亲密。在生活中学会信靠神，抛弃对他人的依赖和对环境的抱怨，因为无论环境如何变化，神的恩典从未改变。以信心迎接每一个当下，相信神必会在我们的生命中彰显他的美意。亲爱的阿爸天父，谢谢你的怜悯和恩典，无论我何等的软弱，都愿意来到你面前承认自己的软弱和有限。谢谢你一次次饶恕我的小心，怜悯我的软弱。你的怒气不过是转眼之间，而你的恩典却是一生之久。求你帮助我在痛苦中依然仰望你的慈爱，愿我在每一个早晨都能因你的恩典而欢呼。主啊，求你赐给我渴慕你的心，愿意透过读经、灵修和祷告，时时来亲近你，与你建立更深的关系。求你赐给我信心，凡事仰望倚靠你，寻求你的旨意，走在你为我预备的道路上。荣耀主圣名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Thank you.
下航班，闭上眼，用心去感觉他的爱，从不曾离开。抬起头，你将会发现，乌云背后还是有蓝天。张开手，迎向迎向每一天，他的爱。
祷告是与神的对话，是内心的渴望，软弱的交托，信心的行动。加入我们一起学习祷告吧。